这个粥啊，是一天不如一天了。大官，以前你做的蟹黄粥，那蟹黄是酥，粥是稠，入口生香。你看看现在，你老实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往蟹黄里边放鸡蛋黄了？啊，蒙我。阿五啊，现在日子不好过，一天来不了个一两桌客人，你还要每天喝一碗免费的粥。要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这个小店就要关门歇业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我告诉你，你欠我的。你这个店开一天我就吃一天，除非你关门，你关门我还真就不来了。还去给我弄几个菜。又吃霸王餐。大官啊，以后他再来蹭吃蹭喝，你就轰他走。啊，对了，文哥，文哥，这是2000块，你先拿着。这是什么钱？阿五替我出头，我都听说了，你花了5000块才把阿五给保出来，这钱得我掏。时间过这么久了，我就凑了这2000块，眼下日子不好过，你先拿着花着。这个钱你收回去。自从你搬到这里之后啊，你每天都煮粥给爸爸吃，我们是兄弟嘛，不用分那么清楚。哎，哥，你就拿着吧。收回去吧，我们是兄弟嘛。这个钱，表哥说要还的，你就收下了，文哥。是啊，你要是不收下，我这心里头不安呐。你再说，你是你，我是我。我们就不是兄弟了。本来就是你就是你，他就是他，一个姓梁，一个姓郑啊。这个钱如果不还，我表哥会睡不着觉的。要不然我先收着，等凑够了，要还的。大官，有件事得问问你。文哥，你说。雅琪啊，这。梁伯和文哥都看好了你，托我问你个事儿，对阿武有没有心思？阿武他这个人其实是不错的，年龄也跟你差不多。再说了，梁家的底细我也知道。表哥，我带小帅到我们来投奔你，就是为了有口饭吃。结婚的事，我一辈子都不想了啦。哎，你看。我看你跟他们走动的跟一家人似的，我还以为你有那个心思呢。你想到哪里去了？小帅一个人在澳门，又没有朋友，亏得舒儿和家栋肯带他一起上学。舒儿真好，还替小帅辅导功课，把小帅当亲弟弟看，我真的很感谢的。是是是，梁家又没有一个当家的女人，那洗洗涮涮应该做点什么事情，我也是应该的。梁博是老人家，文哥又对你这么好，我这样做也是帮你还人情呢。那怎么说，你对阿武是真的一点心思都没有？表哥啊，我什么情况你不知道吗？我死了老公还带一个孩子，人家阿武好歹是没结过婚的。就他阿武那个样子，他要是真能娶了你，那是上辈子积了德了。哎呀，这样的话以后不要再提了啦。行吧，那我去跟文哥解释一下。哦，表哥，大家是街坊，你要注意讲话哦，不要得罪人哦。我是得掂量着跟文哥说一下，文哥他这个人呢，不轻易开口。好不容易这次开口求我，我还要拒绝他。哎，哦，那怎么说是你的事情啊？我不管啊，反正我不会说话。雅琪看不上阿武，这是意料中事。你别说人家看不上他了，我觉得他自个儿都看不上他自个儿，这是个麻烦事儿。有个女人管着他，阿武才会慢慢成长的。你也不能老想着自个人，不想想别人是吧？雅琪带着孩子跑到澳门来投亲，
她要是真嫁给像阿武这样的人，你让她以后有什么好日子过呀？她还有什么未来呀？我心里只是想着阿武，确实没想过人家的感受。老话说呀，良女配夫。她跟阿武不合适。我明白了。哎，你不说别人，说说你吧。你是不是也该找个女人呢？爸，这个家有你，有舒儿，有家栋，我已经心满意足了。其他事我不再想了。我知道。你呀、啊，你这个心呢、啊，当初就是被阿琴给伤到。可是你要想想啊，当初我跟家栋躺在医院里面是在等死啊。如果不是阿琴出来解决这事儿的话，那这两条命都救不回来的。咱甭管对还是错，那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。你是不是也该打开心结，往前看？爸，娶亲的事别再提了。我不说，我不多说你的事儿，你自个儿心里有数。现在最要紧的是盯着大屋的事。大屋怎么了？现在经济风暴，苏家就快破产了，他在四处筹钱。听说他还打算把大屋卖给美国人。卖给美国人？梁家大屋是我们祖宗留下来的财产，那是一个不可以变卖的不动产，那它是一个文化呀。他这卖给美国人，一买走了，那不就成了祸害了，败家了。要是卖给美国人的话，我就跟他拼命。喂，妈妈，没办法。起来呀！你用你的釜山五行脚方法，能不能打过我的降龙十八掌？起来呀！起来呀！家栋，不许欺负人！我又没欺负他。他说我是没爸爸的野孩子，他是没妈妈的野孩子呢。打你也不多，我看你就该打。你没爸爸。你没爸爸。家栋。啊！对不起啊。是我们不好，是我们不好。看我就怎么好好收拾你！走走走，快走。进来。舒儿姐姐和家栋上学啊，去啊！我不去。为什么？姐姐不理我了。姐姐为什么不理你了？反正就是不理我了。嗯。那我陪你去啊，没关系的。来，文哥，早啊！哎，早啊！哎，谢谢，吃饼吧。哎，你也来一个。小琪，文哥，吃一块饼吧。啊。文哥，舒儿和家栋呢？该去上学了。舒儿早啊，家栋早。阿姨早。喂。舒儿啊，小帅做错什么事情，你们不理他了啊？他说我跟我姐是没妈的野孩子。是你先说我是没爸爸的野孩子。还是昨天这件事情，孩子们还记仇了。再讲我就揍你！小孩子不能打的。家栋啊，你跟小帅是好朋友、好兄弟，有的时候会闹一点小矛盾，但是还是好朋友啊，对不对啊？啊！只要他不说我，我就不说他了。是你先说。
帅啊，你最懂事了。昨天的事情真是小帅不好，阿姨跟你道歉，对不起啊。你不要记恨他好不好？啊，走吧。这些孩子，文哥，不是我说你，有时候对小朋友不能那么粗暴的。你不是老是说要有信心吗？还有耐心，尤其是男孩子，他们会有反叛期的。你老是打他，以后很危险的。不听话就要打。你们俩给我听好了。你不许说他没爸爸，你也不许说他没妈妈，听到了？听到了，姐姐。姐姐的，叫得这么亲，她是我姐，又不是你姐，嘴甜也没用。有完没完了你？你是我弟弟，他也是我弟弟，不听话行好不好？他生气了。他生他的气，别管他。你说你是不是傻？你说他是没妈的野孩子，他是我亲弟弟，他没妈，我不是也没妈吗？你骂他不是连我一起骂了吗？我不是骂姐姐，我喜欢姐姐，怎么能骂姐姐呢？你哪个用你喜欢？姐，我真喜欢你。姐姐，姐姐，喝杯热茶。阿武，过来过来过来。阿文，你也坐下。知道要跟你说什么吗？您别跟我提大冠表妹的婚事，您就是说些大天来，我也不答应。就你这德行还想娶人家，人家看得上看不上你还不一定。什么？哟，他还看不上我，我还看不上他呢。哎，我可是三文鞋街第一帅哥。打我？看不上你怎么了啊？你哪条让人看得上啊？30多岁那么一个人了，有一技之长吗？生意不会，买卖不行的，一天到晚晃晃悠悠的，哪像澳门的人呢？吃是你大哥赚的，穿也是你大哥赚的。爸爸，阿武已经在找工作了，暂时没找到而已。你但凡有点心，我就不信他找不到工作。你看阿文叔好不容易很热心的、主动的要求你去学徒，你倒好，你连一颗好牙、坏牙都分不清楚，生生把人一颗好牙给拔了。哎呦，这，你这一拔的，啊，把你工作给拔掉了吧，把小二的工作也给弄掉了，连我都不好意思出去遛弯散步去，我觉得丢人。